我爱露西，女演员露西尔·鲍尔曾经说过，首先爱自己，然后一切都会顺理成章。那么为什么有时候爱自己那么难呢？我们都有感觉不太好的时候，但是当自卑成为长期问题时，就会损害心理健康。所以寻求帮助，找到潜在根源就变得很重要了。自卑可能源于不快乐的童年，在学校表现不佳、精神疾病、残疾或缺乏支持系统，但无论如何，总有些方法可以让人建立自信。这支影片就来说说5种可以有助于解决自卑问题并重新建立起自尊的方法。找到根源。低自尊可能是一个根深蒂固的个人问题，还影响着一个人的一生。有资质的治疗师谢利尔·克拉克说，了解自卑是如何随着过去的内化信息和认知过程而演变的，可以有助于创造新的方式来感知周围的世界。比如自尊心差或心情低落，往往是源于童年时期的不和谐时刻，也许是父母不在家，或者虐待你，或者从小就在学校被欺负，缺乏支持，会让我们觉得自己没有价值。这种想法会一直困扰着我们。请记住，你的过去并不能定义你，但承认过去会帮助自己继续前进。按照更好帮助的说法，通过承认和解决这些诱因，我们可以开始培养更健康、更自信的自我意识。是的，最初的几步可能会很吓人，但等待你的冒险将是值得的。接受自己。大家知道自己是谁吗？如果照镜子时觉得自己是个失败者，那么是时候重新评估并接受自己了。AMFM 医疗保健的首席心理学家梅根·马卡姆医生建议，接受自己的价值观。如果一个人的低自尊持续存在，或开始对自己的生活产生负面影响，设定健康的界限，或者为自己的错误承担责任，避免自责，并与有资质的专业人士或值得信赖的朋友或家人谈谈。承认自己的优点和缺点。爱因斯坦曾经说过，每个人都是天才，但如果以爬树的能力来判断一条鱼，他将终其一生都会认为自己是愚蠢的。认识到自己的优点，承认自己的缺点，看看他们是如何平衡的，这样做可以对自己有一个更真实的认识。要做到这一点，心理治疗师克里斯蒂建议，问问自己，在自己的生活中有没有一段时间自己的自尊心更好，在人生的那个阶段自己在做什么。如果自己想不到什么，问问自己的好朋友或家人，他们能看穿自己的消极情绪，外人的观点可能会给自己带来启发。改写自己的故事。基于我们对自己和世界的看法，我们告诉自己的东西会极大影响我们自己、自尊以及前景。如果一个人的头脑中不断充斥消极的想法，他的感知就会是消极的。心理学家杰西卡·科布兰兹说，有时候无意识的消极想法，比如自己的肥胖或懒惰，会在脑海中反复出现，以至于自己都开始相信他们是真的。这些消极的想法是习得的，这意味着他们可以被消除。为了克服消极的自我对话，科布兰兹建议从确认开始，问问自己，你希望自己相信自己的是什么？每天重复这些句子，它们将成为你新的真理。记住，你是作者，所以采取行动，重写你的故事吧。做自己的英雄。我们都有自己喜欢的英雄，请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你的英雄是谁。英雄往往代表着我们渴望成为的人，所以为什么不做自己的英雄呢？做一些让自己快乐的事情，比如水疗一天或读一本好书。如果为自己做点什么还不够，那就为别人做点什么吧。心理学家马德琳·梅森·朗特里说，当一个人为别人做好事时，会发现自己的情绪会有所提升。这种为他人做好事的纯粹快乐，会给自己一种使命感，让自己感觉不那么孤立，即使在最低落的时候，也会让自己感觉更好。赞美陌生人，给同事买份午餐，捐助一件自己关心的事情，给朋友和家人发短信，只是问问他们的情况。做这些事情会让一个人感觉更有存在感，并与周围的人保持联系。挑战自己。即使不是指环王的粉丝，也能看出比尔博·巴金斯跑出家门，大声喊，我要开始冒险了，是故事的关键时刻。自我设定的挑战和目标可以建立自尊和自信，因为每一个目标的实现都会给自己带来成就感。可以加入健身房，目标是每周去2次，或者可以安排每月和朋友见面。国际演说家、临床医生和教育家简·罗伯茨博士说，自尊心低的人经常感到失败。
并产生习得性无助感，制定可实现的小目标，有助于增强能力，并进而增强信心。一个重要的第一个目标是注意到当自卑在自己的日常生活中变得明显的时候，尽量不要开自嘲的玩笑，相反，要每天赞美自己。一开始表扬自己可能会感到尴尬，但最终自己就会相信每一个字。如果赞美不起作用，就像霍比特人一样，去冒险吧。建立一个支持系统。维尼熊曾经说过，没有朋友的日子就像一滴蜂蜜也不剩的空罐子。朋友们为我们的生活增添了额外的甜蜜，丰富了我们的生活。当你一个人的时候，与自卑做斗争是很困难的，所以和那些提供无条件支持的人分享自己的挣扎是很重要的，比如朋友、家人、老师或治疗师。拥有一个与那些重视自己的人交往的网络，对提高自己的自尊是有益的。就像维尼熊需要他的森林朋友，比尔博需要甘道夫，每个人都需要一个有品质的支持系统。找到那些因为你是谁而重视你的人，那些给你的生活带来积极和冒险的人。每个人都需要一个朋友说，穿好衣服，我们要去冒险。记住这句话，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谁是第一个跟你说这句话的人。践行自爱。与普遍的看法相反，自爱是健康的，对培养更高的自尊至关重要。通过经常练习自爱，坚持做一些保持身体和精神健康的事情。有资质的婚姻和家庭治疗师达林·兰瑟认为，每个人都一直有机会学习自爱，只是忽视了自己的感受和需求，从而损害了自己的自尊。爱自己不会让一个人变得自私或以自我为中心，也不会成为坏人。心理学家《自尊心工作手册》的作者格伦·查拉迪认为，认识到自己的价值，热爱不完美的自己，为成长提供了坚实的基础。因为失败不会改变核心价值，无论一个人处于人生的哪个阶段，都值得被爱，就像锻炼肌肉一样。建立自尊需要时间、耐心和自我同情，善待自己。每个人都有自我提升的空间，小伙伴们也不例外。如果有小伙伴正在与自尊做斗争，我们鼓励和值得信赖的朋友、家人或有资质的专业人士谈谈，找个人讨论自己的烦恼，可以帮助自己找到问题的根源。如果觉得这支影片有帮助，请点赞并分享给你认为也会受益的人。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以在第一时间看到我们的影片上新。下支影片不见不散，保重，记住你很重要。